中国改名失败的城市，第一名太可惜了。第十名淇县，河南淇县这个默默无闻的小城，竟然是大名鼎鼎的商朝古都，古称朝歌。第九名南京，南京古称金陵，南京有多达44个名字，金陵是南京最雅致的别称。第八名西安，长安变成了西安，西安远远没有长安优雅有内涵。第七名临沂，临沂古称琅琊，琅指四域的美食，琊意为象牙。第六名枣庄，枣庄古称兰陵，兰陵王出生地是一个风雅之地。关注我，下期我告诉你前五名。